当今圣上年过半百，却开始在民间大肆挑选适龄女子选秀，我此次没能逃脱魔爪，也在名单当中。不过值得庆幸的是，我有个在宫中当差的远房表亲，在贵人面前也算说得上话，选秀时能帮我打点一番。再论起来，我家世并不出众，样貌也生得一般，还谈不上能让皇上对我一见钟情的地步。临走时，阿娘拉着我的手，语重心长地嘱托道：渊姐，你切记娘跟说的画方能保你落选，你且在那宫中待上个几年，到了年龄就能出宫。哎，也总比进了那吃人不吐骨头的深宫强。上马车前，我回头望向站在门口的家人，缓缓放下了车帘。我谨记阿娘的话，一进宫就想办法联系上我那表亲。在她的帮助下，我巧妙地避开了电选的环节。看着落选的秀女们唉声叹气的，我却在一旁暗自庆幸，这些落选的秀女中，有的凭借家世出了宫，有的则留在了宫中担任女官，侍奉着宫里的各位娘娘和公主们。而我则是那最后一批需要抓阄分配去处的冤件儿。我只能帮你到这，剩下的就看你自己的造化了。我那表亲把我送到地方就走了。听娘说她是在养心殿侍奉皇上的，在宫中待得久，资历老，这么多年来全靠自己在这深宫中摸爬滚打。我想我要是能混到她这个地位，也算是相当厉害的了。哎，你愣着干什么？赶紧抓阄啊！当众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时，我才反应过来，只剩我还没抓阄了。我上前把最后一张纸条拿起来，却有些忐忑。打开一看，康平宫3个字映入眼帘。出入宫门的我还不了解各个宫殿都是哪些贵人居住，只是我抬头看着管事姑姑的表情似乎不太对劲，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幸灾乐祸。没错，我被分配到了最不受宠而且宫殿最偏僻的贤妃身边了。等我拿着我唯一的包袱准备前往康平宫的时候，成功的在路上迷了路。在这一刻，我才认识到皇宫有多大，四周都是荒凉的杂草，寂静的仿佛掉一根针都能发出巨大的声响。我不知道自己走了多久，终于从远处一个身影缓缓浮现，看模样和我差不多大。这个时候我也不顾不上那么多想，当时抓住救命稻草，一般就冲了上去。好些人，你能带我出去吗？我刚来不小心迷了路，走近我才看清，那少年虽容貌俊朗，身形颀长，挺拔如松，眉眼间透露着一股正气，只是他身上的衣服也只能算得上是干净吧，应当是宫中的侍卫。他扯开我拉着的手，神情淡漠，去呢？去康平宫，我是刚分配去康平宫的小宫女，要去康平宫，我生怕他突然走掉，赶紧真挚的补充道。只见他眸光微微一闪，表情有些许松动，随后自嘲的笑了笑，良久才道，跟我来吧。久到我都以为他要自己走了，听他这么说，我忽然松了口气，一路沉默无言。我小跑着才能跟上他的步伐，挎着包袱，吵得我气喘吁吁的他，似乎是察觉到了侧目，看了看我，放慢了脚步，领着我兜兜转兜的转了好几圈之后，才在一处偏僻的角落看见一座破旧的宫殿。我的抬头望了望，心一下子凉了半截。那人回头望了我一眼，不屑道，怎么后悔了？现在走还来得及后悔？我认真的想了想，我有后悔的资格吗？好像没有。我咬咬牙，帅，就先推开了落了灰的大门。有人在吗？贤妃娘娘，贤妃娘娘。只见院落空无一人，我朝屋里面喊了喊，不一会儿，一位衣着朴素的老妇人就走了出来。正当我疑惑这位是否是贤妃娘娘身边的嬷嬷时，那时少年就开口了。他指了指我，对那老妇人道，他刚分配给咱们的小宫女。老妇人似乎有些惊讶，不过很快回过神朝，我走了过来。哎，这康平宫多久没生人踏足了，就真是难得你这小丫头是得罪了谁被分配到这来？我一头雾水，完全搞不清楚现在的状况。成儿，你怎么和这丫头一道过来了？等等，这老妇人难道就是传说中的贤妃娘娘？那这少年就是不惹皇上喜爱的二皇子想，而且我刚才对这少年的冒犯，我连忙跪了下来。奴婢请贤妃娘娘，请二皇子安。二皇子只顾着摆弄院落残存的花，贤妃娘娘见状笑眯眯的把我扶了起来。你这小姑娘不必如此多礼献如，如今这宫中也只有你如此称呼我了。他又环顾院落四周，你看看这院子里除了你我他3人，还有其他人吗？说完他就笑了起来，那笑声竟让我听得酸楚。帝王之爱，难道如此薄情吗？他拍了拍我的手，随后让二皇子去帮我准备屋子。这之后我就成为了康平宫唯一的宫女。因着人少，我倒也带着清闲惬意。贤妃娘娘为人和善，不拘小节，平日这里深居简出，虽同在一个屋檐下，一天也不露个面。二皇子表面冷清，实则也是外冷内热，倒还是个有孝心的，所以一直在上书房上课，但也常常能看见他穿梭在这院落之中。他不让我称他为二皇子，我仔细想了想，星号上显得我辈分多大一样，叫神成。我又不敢这些日子逐渐熟认起来，干脆省略了所谓的称呼。不过我却始终铭记着自己的身份。这些天没事，我就把屋里屋外彻底的拾掇了一遍，站在院子里看着自己的杰作，我满意的拍了拍手，根本没注意到二皇子就站在我身后，眼神中透露出一种难以捉摸的情绪。你是？收拾的他一出声，吓了我一跳。
原本以为这大爷能开金口赞赏几句，就见他轻描淡写的说道，费那劲干什么，说不定哪天被人一把火烧了。我被这番话惊得愣了片刻，反应过来，赶紧呸！呸呸，可不能说这种丧气话，赶紧呸！呸呸，他没理我，转身就要走，被我拦住了，最终拗不过我，他也跟着呸！呸呸起来，见他窘迫的样子，我没忍住笑了起来，这二皇子还是挺可爱的吗？见我笑他尘封已久的脸上竟然也挤出了一丝笑容。贤妃娘娘站在屋檐下，静静地看着我们，复杂的情绪一闪而过，我一转身就对上了她的视线。阿渊，你过来，我跟你说说话。我跟着他走进屋内，这是我第一次进他的房间，和我想象中的有些不同。房间简洁而不失雅致，他亲切地拉着我坐下，拍着我的手问我家是何处，兄弟姊妹几个，最后问我有什么打算，奴婢一定会忠心的侍奉您和二皇子殿下的。我抓紧表忠心，虽说贤妃娘娘逝世了，但气势还是在那摆着的，你这小丫头不必紧张，你就如实说说你今后的打算就好。打算奴婢只想安稳的在这宫中待够年龄出宫，然后回家。看样子贤妃娘娘似乎是很满意我的回答，微微合手，这让我提起来的心又放了下来。这日我像往常一样浇灌着刚刚在的花，突然就听贤妃娘娘房间传出扑通一声，我赶紧放下东西，跑过去顺着桌子看下去，就见贤妃娘娘躺在地上，顿时我慌了起来，一时间不知所措，赶紧拍打呼唤着她。见她没有反应，我便竭尽全力将她扶起，然后安置到床上。二皇子说我现在唯一想到的人，我回头望了望躺在床上的贤妃娘娘，然后就马不停蹄地往上书房跑去，中途也顾不上歇歇，脑海中不断浮现出二皇子前几天带我熟悉的宫中路线，到了之后还没进宫殿大门，就被侍卫拦了下来。侍卫大哥，我求求你就让我进去吧，我有急事找二皇子殿下，谁知道门口的侍卫就跟几块木头一样，恍若未闻。没办法，我只能在门口大喊，二皇子殿下，二皇子殿下，我是阿渊，我有急事找您。声音在空旷的宫殿中不停回荡，却无人回应。幸运也是不幸的是，这一幕被与二皇子不对付的皇子们看见了。喂，神宠啊，门口那不是你们宫的独苗苗吗？怎么这个时候来上书房跟你表明心意呀？说完，众人就放声大笑，神城没理会他们，他知道我办事稳妥，没有重要的事情，万万不会前来打扰他。随后，他从椅子上弹了起来，松下书就往外跑，见他出来，还没等他开口，我就急急忙忙地说道，您快去看看贤妃娘娘吧，她晕倒了。我努力地稳住自己的情绪，咽了口唾沫，神场还没听我说完一个，怎么这个时候来上书房跟你表明心意呀？说完，众人就放声大笑，神城没理会他们，他知道我办事稳妥，没有重要的事情，万万不会前来打扰他。随后，他从椅子上，他的话好像有种魔力，让我瞬间安心了不少，恐惧逐渐消散。我用力点了点头，回来以后，我看着依然不醒的贤妃娘娘，忽然现想起了阿娘说过保命的方法，我用指甲使劲掐向贤妃娘娘的人中穴所，嘴里默念着对不起，眼看这方法没有奏效，我又出去捧了一些土，混在水里，把贤妃娘娘扶起来，狠了狠心就给她往嘴里灌了下去。果然没一会儿，贤妃娘娘就恢复了一些意识，呛了止咳嗽。我见状喜出望外，连忙给她顺背，把她放平以后，又给她喂了一些净水。夜色渐浓，二皇子还没有踪影，我不能坐以待毙，下去看贤妃娘娘暂时无碍，我只得又提着摇曳的灯笼到处去找二皇子妻。黑的皇宫伸手不见五指，我只能凭借着微弱的灯光硬着头皮走下去。草丛中窜出来的猫吓得我心直跳，灯笼险些脱手。太医院的人不肯说二皇子去哪了，我求了一个小太医好久了，不少贴几钱，他才告诉我没有太医愿意去康平宫，因此二皇子去养心殿求皇上了。我又提着灯笼匆匆前往养心殿，远远的我就瞧见一道身形笔直的跪在那里，国销售，我快步跑上前去，蹲下身子来，二皇子殿下难道已经醒了？闻言神城转头看向我，神情松动了一些，但是却始终没有起身。我想去扶他，就听他开口道，母妃的病不是一日两日了，今日我一定要求父皇派太医去看他母妃。我朝养心殿看了一眼，只见里面亮着灯，大门紧闭，咔嚓一声，雷响响彻天空，马上要下雨了，二皇子殿下，快下雨了，你先回去看看娘娘吧。奴隶来跪。他抬头看了看天，又看向我，勾唇朝我笑了笑，只是那笑衬得他脸色惨白极了。多谢你先回去吧。话音刚落，雨水瞬间倾泻而下，他焦急地催促着我走，雨声盖过了他的声音。可是我怎能独自走了，把他一个人留在这？所以无论他怎么说，我都不为所动。记不清我们两个在门外等了多久，皇上才派了一个小太监过来，一个身着灰色宫服小太监撑着伞，他不急不慢地走了过来。他随手朝湿漉漉的地下撂了一枚牌子，懒散地说道，二皇子殿下可快些起来吧，跪久了皇上可是要心疼的。说着朝地下努了努嘴，那快现在。
还有这枚牌子，去太医院吧。皇上仁慈见不得人，受苦神场的表情虽然波澜不惊，但是握紧了拳头却出卖了他。我强忍着和那小太监理论一番的冲动，蹲下来就要捡泡在雨水中的牌子。谁知神城阻止了我去拿的手，自己把牌子捡了起来，攥在手心。二皇子，我的声音哽咽，眼泪不受控制的就落了下来，伸手便想去扶神城起来，他却推开我，自己慢慢站了起来，即使他的腿已经僵硬麻木到没有知觉起来相当费劲，也没有让任何人扶他。就这样，自己一遍又一遍尝试站起来。临走时，他回头深深的看了一眼养心殿太医诊断，贤妃娘娘是长期营养不良引起的昏迷，如果不加以重视，后果只会更加严重。我看着桌子上的残羹剩饭，忍不住叹了口气。当天晚上，贤妃娘娘好了，神城却病倒了，嘴里不停的说着胡话。我安抚好贤妃娘娘后，也顾不上换身干净的衣裳，就来照顾她。好不容易翻箱倒柜的找到一包红糖，给沈城煮好端过去，刚要喂她喝，她突然起身拉住我的胳膊，把碗里的红糖都洒了一大半。我皱了皱眉，还没来得及说，她就叫见苍白的嘴唇缓缓开口，微弱的声音传来：阿渊，什么？我凑过去想听得更清楚一点，只见贤妃娘娘走了进来，她上前轻轻握住神城的手，转向我时脸上满是感激。阿渊，今日之事多亏了你，你放心，我和闯日后定当铭记你这份恩情。我放下红糖水，说了一些客套话，心里却在琢磨着神城刚刚想对我说什么。看着眼前母子的笑的一幕，我悄悄关上门，退了出去。岁月如梭，日子过得倒也安稳。转眼间，我已经在这宫中度过了5年春秋。这5年来，我郊区御膳房讨口饭，女儿为了贤妃娘娘低声下气的去求人，日子也这么一天天过去了。我在这宫中也结识了几个相熟的阿渊，你今年20，再过5年可就出宫了，总算快熬到头了，真好啊。江贵人宫中的小翠羡慕的看着我，我掰着指头算了算，还真是5年回宫的路上，正好碰见了二皇子。说起来，我也有好久没看见他了，这些时日也不知道在忙些什么，10天半月不来一趟康平宫。所以我俩迎头撞上的时候，我还仔细的认了认，他都认识了神掌把手，在我眼前晃了晃，斜了我一眼，我笑嘻嘻的打着，哈哈。神城大我2岁，他与前几年变化甚大，变得更加俊朗了，眼神中多了几分沉稳，一身就义也挡不住他与生俱来的贵气，但是性子却更加沉默寡言了。皇上这几年对他这个词可以说是毫不在意，任由他自生自灭，婚事更是从不过问也，以至于神城至今未婚配。再者说来，京城的王公贵族们也没人愿意把自己的女儿许配给沈城的，真不知道将来会是什么样的女子嫁给沈城。最近闲来无事，莫要出门。沈城临走时，我出来送他，他突然没头没脑的跟我说了这么一句话，说完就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一般，没等我回复，转身就走了。我以为他只是看不惯我成日里天天与人闲谈，莫论因为，因此也没把这句话放在心上。1个月后，皇帝驾崩的消息如同惊雷般炸响在京城的上空，众人纷纷猜测，当今圣上身体一向康健，怎会突然驾崩？还有的猜皇位会花落谁家？我不在乎这些，我只在乎新皇会不会给我们一条活路。这日，我在康平宫门口见到了1个月未露面的神城，他憔悴的不像样子，猩红的双眼，似笑似哭的倚在门上叫我出来，他像是回过神来一般，突然抱着我大哭，像是一个受了委屈的孩子。那是我第一次见他哭，也是唯一一次我不知所措的把手慢慢放到他的背上，轻轻拍着去安慰他。他哭了一会儿后，慢慢的站了起来，不知道从哪找来了一堆草垛，火柴一划，直接把火柴棍扔到了草垛上，瞬间漫天的火光吞噬着康平宫的大门。我震惊到无以言表，突然没想到了，贤妃娘娘想也没想就要往里冲，她似乎是知道我所想，一把把我拉了过来，拽到了她的身后。放心，母妃我已安排妥当。一贯清冷的嗓音此时略带沙哑，不得前几日没见贤妃娘娘出来，因她常待在屋里，一待就是好几天饭，我送到门口的小桌子上就走了，所以也从来没有怀疑过有何不妥。神城的眼中闪烁着火光，脸上他的坚毅与决绝犹如寒铁，让我心中不禁一颤。开宫没有回头箭，一切都要结束了。阿渊，我们的好日子就要来了。他的声音低沉而充满力量，让人如同陷进深渊，令人心悸。太子被废，皇帝驾崩，丞相请辞神城登基，这一切的一切都发生的太突然了。我不了解朝堂之事，可这些事情是光听就能让我震惊的地步。前几日还不受待见，在我身旁的二皇子转眼点之间就成为了万人之上的皇帝，这说出去谁能信？当我仰望坐在高位上的神城，心中却生出一种陌生感来，我好像从来没有真正的认识过他。原本以为我会继续跟在贤妃娘娘身边，谁知神城却把我调到了养心殿。日后你就是养心殿的大宫女，你的身份是我给的，没人能欺负的了。你我摸了摸我身上的华绸锦缎，感觉一切都不太真实。神城登基后，我去见
见了一面刚刚成为太后的贤妃娘娘，她还是老样子。即使如今贵为太后，我走以后，她的身边换了很多生面孔，见我来都恭恭敬敬的喊我许姑姑，我不自在的点了点头，快步走了进去。阿渊来了，未见其人，先闻其声，我上前端端正正的行了一个大礼。从今往后，眼前的人可不是之前的贤妃娘娘了，慈宁宫也由不得我放肆。他笑着亲自把我扶起来，你瞧，不像你，如今这屋里只有你我二人，礼数还如此之多。虽是这么说，但是话里话外，我能听出来他是不满神城把我调到养心殿的。当了皇帝以后，神城更加忙了，养心殿彻夜不熄灯，但是常有的事我帮不上他什么忙，只能有时去御膳房亲自给他熬碗汤喝。环顾着御膳房，我不禁感慨起来，在康平宫搞一顿饿三顿，那都是常有的事。御膳房的门对我来说都显得遥不可及。我承认，在御膳房门口低三下四的祈求别人赏点吃的那些人，就会像喂狗一样把东西扔出去，我就屁颠屁颠的去捡，然后谁是若珍宝的带回去，给生成他们回忆涌上心头。想着想着，我就哭了起来，眼泪啪嗒啪嗒的往下掉，有些想家了。我家世虽不高，可也从来没有让我到讨饭吃的地步，谁欺负你了？正当我沉浸于回忆中时，神城的声音突然在我身后响起，他不知何时悄默声的出现在我身后，我连忙擦干眼泪，你怎么来了许久也不见你回来，我就想着来寻寻你。还记得前几年有一日，我也是出来到，一直到快要摸黑了都没回去。神宠不放心出来寻我，却发现我躺在草丛里，他惊慌失色的抱起我，我就要跑，我却被他晃醒了。那时他问我怎么了，我只说不小心跌在石头上，失去了意识。其实是我出门时瞧见几个小宫女和太监嘲笑神城，我气不过与他们理论，最后寡不敌众，被打倒在地。当时只记得好多拳头在我身上挥舞，渐渐的我就什么也不知道了，直到神城来。如今再回想起那段经历，我仍然觉得历历在目，仿佛昨日之时。所以我也算是熬出头了吗？想什么呢？沈城敲了敲我的头，语气中带着几分气血。我笑着摇了摇头，却发现越笑越想哭。最终怕沈城看见我哭，汤也没熬成，就跑了。次日清晨，一夜未眠的我顶着个熊猫眼就去当值。只是今日养心殿的气氛似乎有些怪异。徐姑姑刚刚太后娘娘派人来过，不知说了什么，皇上现下心情，门口的小太监低声细语的朝我说道，还比了个手势，我听懂他的意思了，只是我记得沈城和太后的关系一直很和睦啊，如今这是怎么了？竟到了剑拔弩张的地步，怪不得最近隐隐约约察觉到这两人有点不对劲。我深吸一口气，理了理衣衫，小心翼翼的推开门进去，书桌前没有神城的身影。我又往前继续走，只见他一个人端坐在他上清河，双目正倚着电子出神，昏暗的烛光照得他愈发阴沉怒。不必请皇上安。他眉头蹙起来，不悦道，你抽什么风？谁又惹你了？见他说话如往常一样，我心里有了底，何时让你如此烦恼，奏折也不批了。他没说话，只是把眼前的画像往我面前一推。选妃，我伸过去的手一掷拿回来，也不是伸过去，也不是本想说你也是时候该成家了，但又觉得我这种身份说这句话又不合适。他给我定的是我母家的妹妹，看我没说话谁，医生解释道，看看吧，落魄的时候都躲得远远的，现在倒是想起我来了，平日里不是挺能说的吗？怎么如今哑巴了？我心中叫苦不迭，心想我能说什么呀？得亏神城也没为难我救，不嫌我一直不说话，摆了摆手就让我走了。你今日不必来了，回去补觉吧。我背过身去努了努嘴，没说什么。刚走出门口，一道迎面而来的身影吸引了我。表叔，我试探性的叫了一声没，成想那人微微一怔后，竟真的回头了。表叔，他不是侍奉先皇的吗？怎么现在到神场身边侍候阿渊？说话之间，他额头薄薄的汗珠不停的往外渗，我抬头看了看外头这些，小风凉飕飕的，也不热呀。寒暄了几句，走时他犹豫了一会儿，最后只说阿渊到了年岁就出宫深宫，不适合你我。点了点头，暗自思忖，到了年岁不出宫我还能去呀？这次神城没有顺从太后的意思，纳了新人城相家的嫡长女进宫为妃。另外进宫的还有镇国良君家的嫡次女余数的几位都是朝中各位重臣家的女儿。纳妃大典将在3日后举行，只不过或接连着几日都没听沈城跟我提起这件事，他的神色无异，也看不出即将大婚的欣喜。怎么如此心不在焉的沈城低着头批奏折，我在一旁给他研磨，丝毫没注意到手劲太大，墨水就溅了出来，染脏了他的衣袍。等反应过来的时候，就见他停下笔，按住了我研磨的手，看着衣袍上点点墨水，我连忙拿出手帕上前擦拭，他摆了摆手指道，无事换上，件衣上就好了，过几日就要成婚了，怎么也不见你有何准备。藏在心里的话脱口而出，说出口以后我就后悔了，只因下一秒深沉的脸色就阴了下来。这件事与你无关，见他真的生气了，我连忙跪了下来，请皇上恕罪。是奴婢逾矩了，埋着头，我也不知他的反应。
神城站起身来，把袖子一甩，转身就进了内殿。古闻言，伴君如伴虎，果真如此神的性子越发阴晴不定起来。我伸出指头算了算，再坚持几年，马上就要到头了。神城奈非前夕，准我出宫几天探望家人。我对此感激不尽，虽也想亲自瞧瞧这内妃盛典，但还是这些郎就收拾东西准备出宫。徐姑姑这次出宫，能劳烦您帮我捎封信给爹娘吗？劳烦您告诉他们，我在这宫中一切安好。同乡的小莲在我走时拦住了我，看着他脸上青一块紫一块的伤，我不禁叹了口气。好出了宫，呼吸着宫外的新鲜空气，看着京城翻天地覆的变化，我仿如隔世。先是去瑞祥摘买了几斤弟妹爱吃的点心，路过茶馆的时候，却叫里面说书的先生吸引了脚步。我发走神城派来的护卫，自己点了茶，美滋滋的听着书。台上的说书先生绘声绘色的讲着，各位看官，您猜怎么着？他先是买通了亲爹身边的下人，在伙同府里的管事们，最后硬生生的把自己的亲爹给逼得服毒了，可见此人的心狠手辣。说到这，说书先生故意拖长音，惋惜的摇了摇头，引得听书的众人纷纷唾骂，真是个不孝子。是啊，简直是制造孽。我坐下时，故事已经要接近尾声了，因此我正听得起兴，那说书的就打住，不讲了，把我急的只能凑过去问身边的人，各位大哥，这上头讲了个什么故事？那大人正沉浸在故事中无法自拔，听我这么问，愤愤不平道，这位小娘子，你可有所不知？今日这出讲的是申府少爷谋害亲爹夺位的故事，你且听我慢慢跟你说。我兴致勃勃的凑近了一点，期待的看向那人，雪姑姑，您在这待得太久了，咱们该启程了。随行的侍卫却在这时开始催我听说的事情，只得作罢，在家中清闲的待了几日，我就打道回宫了。听说神城内妃那晚，哪位妃嫔的宫殿也没有去，就生生的在养心殿坐了一夜，连我都不由自主的佩服，真是够沉得住气的。我进养心殿的时候，正巧碰上一群大臣在给省城汇报朝中的事务，迈进去的脚又伸了出去，我侧身站在一旁候着，他们陆陆续续的往外走时，我只觉得有道，视线一直落在我身上，抬头望过去，就见一位眉清目秀的大臣正在盯着我看，眼神对上他慌乱的扶了扶官帽，我不解的皱了皱眉，如今女子也可谓官僚吗？沈城抬起头来，有些错愕，你怎知她是女子？感觉吧，不过应当是我猜错了。他没说什么，默不作声的把玩着玉佩，她就是女子。从养心殿出来之后，我就有些心不在焉。那女子名为江妻，乃是前太子太傅之女，自幼便有着远大的理想抱负，能力毫不逊色于男子。那场皇位争夺战中，神城偏偏收了她进朝堂，允她女扮男装跟随左右。我不知他们俩是怎么相识的，可看神宠的样子，对她甚是了解，侃侃而谈的模样也是我从未见过的。大胆狗奴才走路不长眼，正当我分心时，就被人不由分说的甩了一巴掌，脸上传来火辣辣的疼，让我瞬间回过神来，看清那人，我跪了下来。奴婢无意撞到贵妃娘娘，请贵妃娘娘恕罪。此人是新任丞相之女，为人嚣张跋扈，我也早有耳闻。她微眯着眼打量我一番，许是认出我来了，语气缓和了不少，示意身旁的婢女扶我起来。哎呦元，还是许姑姑啊。瞧瞧本宫这眼神，我也顾不上脸上的疼痛，只是一个劲的陪着，不是临走时看他像是要去养心殿。似我摸了摸脸颊，在这宫中行事如此不长眼，这次全当是长的教训了。之后相好的姐妹替我打抱不平，你为何不告诉皇上，让他替你做主？这个云贵妃也不知是在哪受了气，我看兴许是她自入宫以来都未得皇上赵兴，这才把气都撒在我们这些宫人身上。他们七嘴八舌的说着，我却只听进去了最后一句话，云贵妃都进宫约数余了，还未侍寝吗？阿桃见我不知道，便说何止是她呀，他们这些宫妃全都是说着便进了声，您下一秒神城就进来了。他负手而立，薄唇微抿，脸上喜怒不明。参见皇上，神城一挥手，原本叽叽喳喳的屋子里只剩了我与他二人，他的手里拿着一瓶药膏，受了欺负，为何不说他？的语气波澜不惊，但是眼里却有愠色，开口也隐隐约约的带着几分斥责。我婉拒了他要帮我亲自上药的举动，故作淡定，接过他手中的药瓶，小事一桩，何必说出来，让你徒增烦恼。不清楚他和云丞相之间有何利害关系，但我也清楚，神城能当上这个皇帝也是极为不易的。他见我如此说，心里也有了数，叹了口气，拿起了我屋中的一幅字画。我一直同你说，无需顾及我。随后他目光落在我身上，你也不需要知晓那件事的过程，只需享受成果就好。夜里光线暗淡，他的眼神却炽热无比。隔天，秦妃娘娘不慎落水，但证据却全指挥主宫的云贵妃。皇上大怒，但念在云丞相朝堂之中有功，最后云贵妃贬为云嫔，禁足思过2年，罚抄经书100遍，秦妃晋升为秦贵妃，特赏黄金100两。家父也在朝堂中升了官转业，渐渐你是神城登基的第3年，彼时距离我出宫还有2年。自神城登基以来，
他雷厉风行的行事风格，让朝中不少大臣忌惮。他颁布了许多利民的诏书，顺应了民心百姓。你无不对他称赞，对外他开疆扩土，御驾亲征，使得国土增加边疆。太平那女扮男装入朝为官的江妻，已恢复了女儿装长半神成左右，已成为了他的左膀右臂。唯一不足的是，宫中至今未有妃嫔有所出。为此，太后娘娘没少在我耳边念叨。这日，我收到了家里寄来的书信，信里说，弟妹也都到了说亲的年龄，近日也有不少人家上门提亲，因我在宫中当差这些年，家中的地位也跟着水涨船高。阿娘说我是长姐，再加上我还有2年就出宫了，便把他们的婚事往后拖，等我出宫再议。我劝说无果，无奈只得顺了他们的心意。许姑姑太后娘娘有请点了点头。我把信收在进的匣子里，即将走到殿内，也没有见一个宫女出来禀报。我心里正纳闷呢，却无意中听见里面断断续续传出说话声那声。声音是，太后你现如今权力如此之大，让一个宫女出宫，对你来说应该不是什么难事吧？对方没有说话，他又接着道，既如此，你为何还要把她困在这宫中如此之久？你明知她是最愿出宫的。说到这，我已经猜到那人是谁了。我稳了稳自己的情绪，心中涌起一股莫名的情绪，像是堵了一团棉花在胸口。最终我没有说服自己进去，太后派人来问，我只想了个法子应付了过去，所幸他也没有深究。康平5年冬，距离我出宫还有约束于我求了出宫的圣旨，神成比我想象的答应的要痛快。他垂着眸子，低沉的声音没有起伏，只是他握笔的指尖却微微发红。出宫那日，他没有来送我，太后娘娘说他病了，我不信。马车渐渐驶出皇宫，我再次回头，看见了沈城，他一袭青衣站在城墙上，漫天的大雪纷纷落在他的身上，离得太远，加上大雪模糊了我的视线，我根本看不清他此时是何神情，只觉得孤身一人的身影尽显落寞。我放下帘子不再去看，只愿我们余生都平安喜乐。